明明你好，在拼多多上看到一款自动洗衣机，折叠的只需9块9，希望你测评一下，你们信吗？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明明。今天我们这个洗衣机到了，折叠的，当然不是9块9包邮的，花了我整整278块钱。9块9包邮的，除非是玩具啊，但是不可能买到一个洗衣机是吧？平常的洗衣机肯定是又大又重是吧？这个确实是又小。也不小啊，这个说是针对旅行的，但是这个大小，说实话，旅行带着我感觉不是很方便。这么大，而且重量也是挺重的。然后这个洗衣机是2.6公斤级的，我们平常的是10公斤级的，是吧？网上写的就是大概可以洗10件短裤、40件内裤。然后这里有沥水定时，还有这个洗涤定时可以调节的，但这个漆水这里全脱了。然后这里一个沥水篮啊。好了，我们开好一下这个20寸的行李箱，所以这个得要多大的行李箱才放得下？这个折叠的，你看，它可以展开来啊，就一个小型的洗衣机，里面很简单啊，这里就一个波轮，这里出水口，这里是进水口，这里排水口，衣服放进去啊，这里插上电，我倒一些洗衣液进去，现在加水啊，好，差不多啊，因为衣服没多少，所以加了半桶子水，然后调节这个洗涤定时，我们调10分钟吧。已经开始洗了，好了，已经洗好了，这个最多就洗10分钟啊！哇，这个衣服因为也是几天的，这个水都洗黑了。它这个就是特别简单的波轮式洗衣机啊。这除了洗是自动的，其他都是手动的。好，我们再放水进去清洗一下。好的，我们现在放到这个沥水篮里面。这只能放2件短袖啊。我现在脱水啊。这脱水的效果就很一般啊，还特别湿啊，还可以拟出很多水来。好，总之这个便携折叠洗衣机啊，这个洗衣的这个声音还是挺小的，包括这个脱水的声音，洗衣功能也还行，这个脱水功能就挺一般的。便携性的话，这个出差或旅行，我个人感觉不是很方便啊。一个是挺大的。虽然可以折叠的，但折叠后的最高度还达到了26厘米啊，直径差不多有36、7厘米啊，所以用不用得了，量一下你家的这个行李箱就知道。反正我估计至少要30寸的这个行李箱才放得下。这洗衣机的重量不到5000克，4.78，所以说如果自驾游放车里还好，如果光这样旅行出差什么，我就感觉不是很适合啊，还不如用手随便抽2下是吧？但总体大小比这个普通的洗衣机还是小很多啊，轻很多啊。我个人感觉放到这个学生宿舍或者当做一个备用的小洗衣机，平常洗小孩子的衣服什么的还是挺方便的。家用的话还是老实的买一个正常一点洗衣机吧，毕竟自动的比较方便实用一些，而且现在洗衣机便宜的也很便宜是吧？1000多块钱也能买到一个差不多的。好，总的来说278块钱，大家觉得亏还是不亏？今天这个便携洗衣机就测评到这样，好了，拜拜。